先把你鱼头跟这个鱼片先给你搞下来，先好吧？啊，好的呀，谢谢你啊，辛苦你了。哎，今天教大家做鱼丸啊，认真看，认真学啊，很难得的哦，青岛湖的鱼哦，很漂亮的这个鱼，这一点红肉我都不要给它去掉，它这个鱼品质太好了。那我直接用我的机器给它过滤一下，小刺全部给它去掉。这个鱼肉漂亮，是漂亮，它这个鱼肉像雪白雪花很白，像雪花似的，好白啊！这个鱼丸做的肯定非常好吃。还没做出来，光看这个鱼肉都有口感，食欲。是啊，应该做出那个鱼丸也不是很白的。哎，给它做一小块，用我的机器给它搅，把里面的小刺全部去掉。我看一下它这里总共有多少，有没有2斤哦？大姐，其实你这2条鱼这么大，看起来很大，其实没多少肉，只是鱼头很多。它这个鱼是不是吃鱼头的那种？啊，超过3斤。3斤的话，我1斤半、1斤半给它分开做2次。来，跟着我镜头走。先用我的机器给它搅一遍，这样搅出来呢，它里面的是一根小刺都没有的。它刺呢是跟刀片跟刀碗中间隔着的，因为呢我这个刀碗呢是差不多是1毫米的，所以它刺呢是跑不出来的。剩下我们直接放机器里面搅碎。好 ，OK， 鱼肉搅完了。然后是这样子的，我这个锅呢容量只有1斤半，2斤我都做不下，我就先给它做1斤，我手很干净啊，直接给它做1斤行，只能两次分2次做了，我去皮了应该，600克差不多，就做1斤行，待会再做，然后配料，盐2勺，差不多15克左右，10克也行，喜欢吃淡一点就10克左右可以，然后土豆粉差不多35克，1斤的鱼肉。然后味精呢，10克左右就可以了，白胡椒来一点，最后加上200克水。好，1斤鱼肉我们放1个鸡蛋，加白酒这个，来一滴滴白酒，去腥，不要放太多。看下效果，非常非常的浓稠，这个鱼丸做起来肯定很好吃，酥弹有嚼劲，起胶了。大姐，葱花都吃吧？都吃的，都吃的。那我多搞点啊。好呀。然后稍微猪油来一点点可以吧？好的。猪油提香。鱼丸是人家订的，对，更香，来1勺就可以。然后抓拌去。好有缘的，我就是无意不是拿过来做，是他们自己做的，不是卖的。证明我们真的有缘分，有缘千里来相会。中国14亿人口，让我们相聚在这里，真的是也是我的荣幸。我是我的荣幸。没有。太棒了。做你做大一点，做小个一点，有没有什么要求？没有要求，按照平时的习惯就好。冷水下锅。哇，这个鱼丸肯定好太吃。专业了，这技术。你看阿姨，这个鱼丸放下去它都是糊起来了，证明这个鱼浆已经打起胶了。哇，您这个技术，您这个技术，这我要学20年，我估计我都学不会。好厉害！感觉很。尝尝，你们都要尝。你先尝一下。好。就吃不了，就趁着吃。凯哥上。哎，吃一个，看咸淡怎么样？我感觉好新挺啊，这个鱼。信不信？哪个？你们都尝尝，快点，小伙伴们都尝尝。我都尝没了都，哎呀，你自己尝一个，我。那么烫，我不敢吃。这鱼丸你回去还是给它凉一下。好。然后呢，放冰箱冷冻，什么时候吃都可以。对。好吧，一下吃不完。解了我的就是很燃眉之急，解了我很大一个忧。哎呀，谢谢。不用谢，哎，辛苦你。